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是体验带娃的一天。这个是橙子的小外甥。大家好，我是大班的彭宇哲。那我们今天去干什么？钓鱼。我们走吧 ，Go Go Go！ 走，去一个我们没有去过的沟里面抓鱼。Go Go Go！ 慢点儿。你踩在那个石头上。天水脏，那你咋抓鱼啊？你给我抱着呀。上来，然后我自己拿了放在水桶里。抓到鱼没？头头？没。往前走走呢，前面鱼多。那是小鱼，它自己跑进来，我不想。啊，放一放。这也太小一条鱼了吧！我们去那个木尔小镇那边，上来看一下，站稳啊！我们现在去换一个地方去逮鱼。这个地方鱼太少了，水太小了，就是它那个河道太窄了。苦命了，应该拿双拖鞋的。我也很想下水，因为很热。你看这个水看着就很凉爽。慢点，慢点，加油加油！谢谢你，谢谢你。完蛋，体力跟不上啊！你累了，快点回家休息吧。休息一下，休息一下。睡了一觉，刚睡醒。出发。为啥小孩不睡觉？我刚睡着了，他也觉得那儿喊我。为什么小孩不睡觉？土豆。睡不着呢。太矮了。这是小宝宝，这是大宝宝，是不是啊？还是排骨？排骨啊，这样啊，把这一块拿着。对，土豆看见没？土豆。笑。你拿根火腿肠。可以，可以。这鱼好可怜，这还一直挂着嘴呢。你还没取下来？哦，这吃完了，挂了个寂寞，是不是？人家钓一条，我还没钓上来一条呢。这条上条大鱼。咋样？好大了。不是，它是那个柳叶鱼。我专门给你做，好不好？今天陪你玩一场，好不好？不错，抓住啊！对，哎，别让它跑了，这么大条，人蟹鱼来，有啊！让大家看一下，让粉丝们看一下钓的鱼。啊，嘿嘿，咱们拍了，他们看到。我们已经钓了这么多了。你看。都是你钓的，你这是就是小的。不给，你把快死那条。土豆，你快想想自己做的饭好不好？好不好吃啊？香不香？小山娟，你赶紧吃。这个肉煮的老烂了。好，香不香？嗯。